所謂了，人家叫我榮炎曾又得，叫我 Danny 又得。一講文化教父就諗到黑社會，我覺得重要的地方都是回去我剛剛講跨越的精神。跨越呢是用來認識自己的一個方法來的，我們要大膽一點做實驗呢，就是一種跨越來的。譬如我們怎樣真的去了解科技，然後看看科技裡面的創意在哪裡。